地，对着天空，对着云，对着风，对着鲜花彩虹。郑爽是从一起来看流星雨中走出来的一位女性，当时她和剧中的慕容云海爱得轰轰烈烈。在现实生活中，张翰和郑爽因戏结缘，顺利地发展成情侣，只不过后来两个人因为一些原因分开了。如今郑爽的事业可以说是非常的平稳顺利，也找到了属于自己的新男友，而张翰也在《战狼》中出演了一个角色。前不久有人曝光了张翰的机场照片，曾经那个意气风发满脸青春活力的霸道总裁张翰，如今看起来十分的苍老，整个人暴瘦皮包骨，虽然脸上还是挂着微笑，而且整个人的气场也没有丝毫减弱，但是仍然让人感觉他仿佛经历了一些什么事情，整体的状态看着十分的疲惫。可能他给人这样苍老的感觉和他现在留起了胡子有关。从机场照片可以看出，张翰隐隐约约地留起了胡须，整个人显得成熟有魅力，而脸上的疲惫的状态可能也是因为忙于工作而导致的。希望张翰能够重新地调整自己的状态，变回以前我们喜欢的那个霸道总裁。